我爱你，不光因为你的样子，还因为和你在一起时我的样子。我爱你，不光因为你为我而做的事，还因为为了你我能做成的事。我爱你，因为你能唤出我最真的那部分。我爱你，因为你穿越我心灵的旷野，如同阳光穿透水晶般容易。我的傻气，我的弱点，在你的目光里几乎不存在，而我心里最美的地方却被你的光芒照得通亮。别人都不曾费心走那么远，别人都觉得寻找太麻烦，所以没人发现我的美丽，所以没人到过这里。我爱你，因为你帮着我去理解那生活的不堪，你没有把我当作路上的客栈，而是内心深处虔诚的圣殿。对于我的工作，还有我琐碎的每一天，你不是去责备，而是为我吟唱。我爱你，因为你给予我的远胜于任何山盟海誓，都是为了我好。你给予我的比任何恩惠还要多，也都是为了我的幸福。